第一个提案哦，第一个提案是纠松，然后由伊莎贝来报告。那每个提案都是三分钟哦，那请下一位。下一位是阿美蒙点 ，waiting， 请准备。这个提案比较特别，这是为了要纪念我们一位朋友，那个伊利亚。那对我来说，2000年到2003年是一段很特别的时光。那时候网络泡沫吹到最大以后破灭，然后那一段时间，有一群人常不常有一些聚会，它形式跟现在很像，就是到咖啡厅上网，然后一群人面对面沉默的在 BBS 上丢水球。然后不一样的是，当时上网是用 PCMCIA 卡。后来这样的聚会被命名为异地协，是在一个几乎没有协作工具的年代，我们开始尝试协作。那这群人呢，当时在那边的人有很多还现在还在这边，像是 CEO 高、一帕、科炮、HC、AU， 还有上个礼拜离开的米娅、世界。如今回头来看，那是一个连接、酝酿、尝试的过程。虽然看起来无疾而终，到现在我们只剩下每年一次的尾牙或春酒，但是那个成过程还有初心，成了这群人共同的生命经验。生命中没有什么经验是白费的，即便是看似这样，但是也因此有了距离一的开始。那伊利亚李世杰在那段时间里面，在这群人间，在伊利协，他扮演了非常重要的角色。不是说他每次都会带 PCCIA 卡让大家上网，是说，伊利亚他总是会到处找人聊聊，说来合作点什么。那伊帕也写说，有很多人都被他砸过大量的资讯，然后他丢出了一个又一个的包袱，不同的人接了，有的懂了效果，有的没有被接住。那有些机缘到了，就有人一起做了。那接待说他是理甲方，因为他每次去扮演乙方谈案子拿标案，讲到最后总会让甲方大彻大悟。了解说他们的需求不是他们自以为的那样，那眼前这位伊利亚比甲方还懂甲方，于是伊利亚就被连揽进去当甲方。那对我来说，伊利亚的三个关键字就是连接、连接、连接。他连接了人与人，连接了观念与行动，连接了那些存在还有不存在。伊利亚的生命太短了，也许还来不及完成什么。但我想他已经绝对促成了什么，包括今天我们聚集在这里，还有接下来要继续要发生的。只要我们看得够仔细，够仔细，一定会看见他贡献的痕迹。那今天的黑客松在空总这边举办，也是让我们很感伤的巧合。伊利亚在他生命中最后一段的时间，曾经为了数位人文计划驻扎在这边。那上次黑客松的时候，他也来参加。我们就中台想要邀请大家认识伊利亚的大家一起来协作纪念共笔。那不认识他的人也可以进去认识认识他，因为呢他的开放行动热情充满了聚力的精神。那最后我要请大家安静42秒，一起来纪念他，因为据说对 Kick 来说，42是生命宇宙万事万物的终极答案。谢谢大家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请那个第二个提案的